编号第18号台风画家沙，在今天上午8点的时候，已经增强为中度台风。未来它将持续的往巴士海峡的方向移动，程当中它的强度还有暴风半径会持续的增强扩大。在周一晚上到周二白天这段期间，是距离我们最近的时候，这个台风在接近巴士海峡的时候，有可能来到强烈台风，所以是对我们有比较明显的影响。主要我们在明天上半天这段期间，就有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陆上台风警报也有可能会是在明天晚上夜间这段期间接着发布。目前在早上8点的时候，位于我们鹅銮鼻东南东方大约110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会持续的朝西北西方向移动。今天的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说，其实今天上午大致上是一个多云到可以看到阳光的天气，但是中午过后要留意，可能在西半部地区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雷阵雨，所以在台东、恒春半岛甚至花莲多少可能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的趋势。接下来第18号台风画家沙的外回环流就会开始影响到我们的台湾了，包括北部地区、宜兰、花莲、台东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一些间歇性的雨势出现，其中在宜兰地区或是在大台北东侧雨势是相对比较大一些的。而至于周日午后还是会有一些局部午后雷阵雨的状况。台风影响我们降雨最明显的时间会出现在周一到周三的清晨，这段期间主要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都可以看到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其中在花莲地区、还有在台东地区、高屏的山区以及宜兰的山区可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而其他各地也都会有出现一些雨势所以要请大家特别注意这个台风的最新动态，注意我们随后发布的台风警报的资讯，做好防灾的工作。因为豪雨以上的降雨可能会对山区带来塌方落石甚至低洼地区也可能都有积淹水的现象。而台风预计在周三之后白天就逐渐的远离，那白天之后的降雨主要可能在花东地区还是有雨势相对比较大的情形。周三白天到周四，这个降雨会逐渐的趋缓不过由于偏东南风还有一些外围云系的影响多少都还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况。